我们今天要上的内容叫做电力输送跟消耗，就是电力公司。我们前面江能源讲过，有所谓的火力发电、水力发电、核能发电、风力发电，不然呢发了这电，那个电发出来就要想办法送到你家里去。所以它就有个输配电系统，有个发电的系统，有个配动电的系统，有一个配电的系统。那图上一大堆，讲义上好像也有，你就不要管那细节了。就是发电厂送过来，啊过去，你会发现有的地方的电压很高，然后还有经过什么一次变电所、二次变电所、什么接头的变电所，然后放到你家里变压变很低，啊，就是那过程。OK， 就是输配电系统，台电公司要做这件事情。那么基本上我们说过的电流是通路，是一个封闭的回路，所以发电厂的电从发电厂出去。不管它外面走多远，就一定要再怎样，再回到发电厂，一定要形成一个封闭的回路，像这样。它最后一定要再回来，它最后一定要再回来，它形成一个封闭。中间如果断掉，就是没电的意思，就是没电的意思，就断掉就是没有电的意思。OK， 那么。虽然我们的铜线的电阻很小，但是当它拉很长的时候，还是会有电阻，所以它还是会损耗我的能量，还是会损耗能量，那就不见了，消耗掉，转换热能不见了。那我们算一下电阻有多大？这个公式以前在看动画的时候看过，那个 lo 就是它的系数啊，就是不同的物质有不同的系数，不要管它，然后跟面积成反比，跟长度成正比。那么告诉你铜电的系数这么多，然后算一算，算一下哦，一公里长的铜线电阻呢有0.2欧姆，就是把那个数字往里面带，然后算一算就可以。那个派因为3.14嘛，就是当然就不能整除，就大概就好，大概有0.2欧姆，所以每一公里的电线就有0.2欧姆。那你拉那么长多少公里，那就有多少欧姆啊，你就知道多少欧姆。然后呢？这个电线就会假设台电的功率是这么多千瓦 ，kW 是千瓦，是个七次方千瓦。那假设它送出去的电压是100伏特，请问你导线每公里会消耗多少？好，来公式，功率这么多，电压这么多，电流就这么大，电流这么大 ，P 点 IV 嘛。然后这个电流有经过我的导线 ，I 平方啊，消耗功率2×10^15瓦，哇嘞，你出来才10×10瓦，一公里就要消耗10×15瓦，你走不到几公分就断电，没有就没有电了，就没电了，电就不见了。所以如果你这样做就毁了，你的出去马上能量就消耗完，消耗掉了，就没有了，好。老师，那你为什么要这样算？你为什么要 I 平方来算？为什么 I 平方来算？你为什么不用运方除以它算？不可以。为什么不可以？为什么你这样说是错的？说啊，老师，那100嘛，它不是功率100嘛，然后平方要这样做，要不然就是说差差一点点不多嘛，还可以走一段路。不对，为什么不对？100伏特是发电厂出去。回来100伏特，如果要出去100伏特，是指它就是正极跟负极100伏特啦。出去的话100伏特，是不是某一条电线100伏特？不是，不是，不是。所以你不可以用100伏特算。可是出去同个电流啊，它们串联是同个电流啊，所以要用电流算，所以要用电流算，不可以用电压算，要用电流去算。用电流来算 ，OK。那因此你就发现，你那电流那么大，一平方毫完之后就毁掉，对不对？就毁了，毁了。所以不行这样做。而且你会发现，你就知道你外面的每个地方都在消耗你的电能，总提供等于总消耗。所以如果你外面的家家户户用的电能越多，那台电的电能量就要怎样？越多。那台电如果提供不了怎么办？限电、停电、限电、停电，啊、哦，台湾 maybe 未来就会碰到这种问题，这种问题，限电，所以就是要限电。
大家不用，因为太多人在用，可以把它弄到那么多。好，所以你就知道，你要减少能量消耗 ，I 就要怎样 ？I 就要小，对不对？电流就要小，这里选择考过，电流要小。那因为我的电阻固定嘛 ，I 平方啊 ，I 如果越小，消耗能量就会越少。那发电厂出去的功率如果一样 ，P 等于 IV 嘛 ，V 如果越大 ，I 就怎样？越小 ，V 的 I 就会越小。所以我要怎么办？我就要高电压嘛。所以刚刚我刚刚跟你讲了，说我为了要长距离传输，我需要什么？高电压。出去的时候电压要高，出去的电压高，进到家门电压要低，家家门要电压低。那它就要怎样？容易升压，容易降压嘛。那谁才容易升压跟降压？交流电。交流电才会容易升压跟降压，直流电不容易改变，所以我们发电厂都用什么电？都用交流电，所以发电厂都用交流电来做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发电厂用交流电。刚才那个学测考过了，就请你算，说我的电压如果变几倍，我的能量消耗会变几倍？啊，电压如果变两倍，那电流会变几倍？那 I 平方啊，消耗会变几倍？这个题学测考过，学测考过就这样子，只要你知道一下，为什么我们的电力公司要用交流电？为什么电力公司它交流电出去的时候要用高电压、低电流？原因就是要减少它的损耗，就是我们采用交流电的原因。